妈妈教给我的那首歌是一首温馨而难忘的歌，妈妈为我唱的那首歌是一首动人而美妙的歌，妈妈为我留下的这首歌是一首刻骨铭心回味无穷的歌。张丽老师深情演唱的这首母亲教我的歌，把我们带进了绚丽而温馨的五月，奏响了北美诗歌协会2021感恩母爱美中母亲节歌空诗歌朗诵音乐会的序曲。欢迎来自北美和祖国大陆的各位老师以及长期关注支持北美诗协的朋友们的到来，我是北美诗协的高勇，今天我将和海丽子联袂为大家主持这场母亲节隔空诗歌朗诵音乐会。来自祖国和北美的艺术家老师们，世界各地的听众朋友们，我是北美诗协的海丽子，我和高勇老师在美国休斯顿向大家问好。感谢您来到北美诗协微信群，在母亲节到来之际和我们一起相会在这空中舞台，共同讴歌赞美母爱的伟大。今天就让我们以最真挚的语言感恩母亲的辛苦孕育，以最优美的旋律感恩母亲的无私奉献，以最灿烂的笑容感恩母亲的善良伟大。让我们借着和煦的春风，为母亲送去儿女的问候，借着明媚的春光，为母亲捎去久违的温暖，借着春天的百花，为母亲戴上光彩夺目的花环。今天的诗会由北美诗歌协会主办，我们还特别邀请到著名女高音歌唱家张丽、中国教育电视台诗意中国总导演和主持人张红、中国教育电视台环球旅游频道制片人兼主持人张松松、 CCTV 全球爱华诗歌春晚总导演杜桥、河北广播电视台资深新闻主播张敏霞、邢台市朗诵艺术协会创始人兼主席王歌新、中国吉林省文联朗诵艺术学会执行会长金子，以及著名表演艺术家、电视剧《三国演义》中关羽的扮演者陆树铭老师，他们将会为大家带来一场精彩的视听盛宴。我们的特邀嘉宾还有来自美国七彩桥艺术学校的总监何静、休斯顿著名古筝演奏家王丽娜及青年竹笛演奏家严一修、国内著名诗人、深受朗诵者喜爱的碑林路人老师，今天也来到我们诗会现场，他将与云汉老师携手共同为我们朗诵他所创作的诗歌。线上隔空朗诵音乐会的大幕即将开启，首先让我们有请北美诗歌协会会长翟玉溪先生为今天的诗会致辞。朋友们，大家好。五月营造的是绚丽清新的温馨，表述的是淡雅真挚的情愫。2021年的母亲节在春风春雨的呼唤中已向我们走来，母爱是人类一个亘古不变的主题，没有历史史诗的撼人心魄，没有风卷大海的惊涛骇浪，母爱就像一首深情的诗与歌，吟诵情读，婉转浅唱颂扬。北美诗歌协会在这里举办2021母亲节美中隔空诗歌朗诵音乐会，我们非常高兴特别邀请到中国国内著名诗人、朗诵艺术名人名家和在北美的朗诵和北美的朗诵音乐艺术家齐聚一堂，感恩母爱，歌颂美好的生活，通过这样有意义和共同感恩母爱的主题，倾情演出
并互相学习和加深交流。这将是一场诗歌朗诵的艺术盛会，预祝朗诵音乐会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年年岁岁，岁岁年年，每到五月，有多少个儿女在感恩祈祷，有多少双眼睛在深情凝望。请听，我在一棵石榴里看见了我的祖国。作者杨克，朗诵中国教育电视台诗意中国总导演、主持人、国家一级播音员、著名朗诵艺术家张红。我在一棵石榴里看见了我的祖国。作者杨克。见了我的祖国，硕大而饱满的天地之国，它怀抱着亲密无间的子民，裸露的肌肤护着水晶的心，亿万儿女手牵着手，在枝头上酸酸甜甜的微笑。多汁的秋天啊，是临盆的孕妇。我想记住十月的每一扇窗户。我抚摸石榴内部微黄色的果膜，就是在抚摸我新鲜的祖国。我看见相邻的一个个省份，向阳的东部靠着背阴的西部，我看见头戴花冠的高原女儿，每一个脸蛋都红扑扑。穿石榴裙的姐妹呀，亭亭玉立，石榴花的嘴唇凝红欲滴。我还看见石榴的一道裂口，那些餐风露宿的兄弟，我至亲至爱的好兄弟呀，他们土黄色的坚硬背脊，我在一颗石榴里看见了我的祖国，忍受着皲裂土地的艰辛，每一根青筋都代表他们的苦。我发现他们的手掌非常耐看，我发现手掌的沟壑是无声的叫喊。痛楚喊醒了大片的叶子，它们沿着春风的诱惑疯长，主干以及许多枝干接受了感召，枝干又分裂纵横交错的枝条，枝条上神采飞扬的花团锦簇，那雨水泼不灭他们的火焰，一朵一朵呀，既重又轻，华雷的风铃摇醒了黎明。太阳，这头金毛雄狮还没有老，它已跳上树枝，开始了辉煌的梦想里，凝视每一颗
的石榴树，如同一个孤名谦卑的弯腰，掏出一颗全全的心，封印的身子挂着满树的微笑。母亲的背影是我们心中永远抹不去的记忆，在没有时间的岁月和我们的心跳永远在一起。接下来请听由北美诗协艺术指导、汉语桥美南八州选拔赛评委主任、资深播音主持人董思琪老师和北美诗协会员、北美朗诵之友导演乔俊老师合诵的诗歌《母亲的背影》，作者北美诗协总编石青松。妈妈的背影，作者石青松，朗诵乔俊思琪。起伏连绵的山梯，弯曲折叠的道地，淤泥悠长的小路，还有那嘈杂的狗鸣鸡啼，回荡在那荒寂的山底。母亲忙碌的背影在每个角落凝固站立。泥巴房的土灶上，母亲手中的锅铲朝着贫穷的四季，灶中的木柴挣扎着发出悲伤的哭泣。房顶的炊烟偷走母亲的青春，在她头上留下苍白的足迹。金黄色的麦地，母亲挥舞着镰刀，炎炎的烈日烘烤她疲乏的身体，满脸的汗珠苦涩地诉说悲哀和叹息。初春的稻田，青蛙在水中颤栗，母亲卷起裤腿，赤脚深深扎进厚厚的污泥，冰凉的水像千万个针头扎进母亲的脚心，刺进母亲的心底。泥泞的小堤，箩筐压弯母亲佝偻的脊背，她把希望和失望，把痛苦和悲伤，隐藏在路边的草丛里。凄楚的风呼啸地传递着无奈和贫瘠，刮走了一代又一代的期盼，吹哭了母亲眼中没有流出的泪滴。30多年前的一天，母亲迟疑地走进墓地，吱吱喳喳的大雁忙碌地把悲剧传递。但母亲的背影一直不离不弃，在没有时间的岁月和我们的心跳永远在一起。和我们的心跳永远在一起，永远在一起，永远
在一起。母爱是温热心灵的太阳，母爱是滋润心田的雨露。世上有一部永远也写不完的书，那便是母亲。接下来有请中国教育电视台环球旅游频道制片人、主持人张松松为我们倾情诵读著名作家萧复兴的文章《母亲》。有一部永远写不完的书，那便是母亲。我生母去世的时候，我和弟弟还很小，爸爸从乡下领回一个小脚女人，后边跟着一个不大的小姑娘，这就是你们的妈妈。爸爸说，望着这陌生的娘俩，我想起了那首无数人唱过的凄凉小调：小白菜呀，遍地黄，两三岁呀，没有娘。我恨爸爸为什么给我找了个后娘。说不出的一种心绪，我把妈妈生前的照片搬出来，挂在家里最醒目的地方，以此向后娘示威。怪了，她不但不生气，还时常踩着凳子上去擦掉照片上的灰尘。有一次他正擦着，我突然对他大声地喊着，你别碰我的妈妈。好几次夜里我听见爸爸在和他商量，把照片取下来吧，可他总是说，不碍事儿，挂着吧。我记得三年自然灾害最严重的时候，只是为了省出一口人吃饭，妈妈她把17岁的闺女嫁到了内蒙。我清楚地记得车站上她一句话也没说，只是在火车开动的时候，她向小女儿挥了挥手。寒风中我看见他们像枯枝一样的手臂在抖动。回来的路上他一边走一边自个儿叨叨，哎，闺女大了，早点寻个人家好啊，好好啊。我实在是不知道人生的滋味，不知道他这句话是在安抚自己那流血的心。他也是母亲啊，他嫁走了自己17岁的闺女，为的是两个并非亲生的孩子。世上有这样的后母？望着他的背影，我的眼泪一个劲儿地往上涌。妈妈，我第一次这样的称呼了他。他站住了，愣愣地回过头来看着我，不敢相信是我在叫他妈妈。哭得像个孩子，多少年的酸甜苦辣，多少年的不公，多少年的委屈，全都在这一声妈妈中溶解了。母亲啊，你对孩子的要求就是这么少。后来爸爸有病也去世了，
妈妈就是靠弹棉花拆线头挣来的钱供养我和弟弟上学。望着妈妈每天满身满脸满头发的棉花毛毛线头头，我常常在想，亲娘又怎么样。从那以后，日子虽然过得清苦，但是只要有妈妈在，那小屋便充满了温暖，充满了爱。无论多晚回家，那小屋的灯光总是亮着，橘黄色的灯光是妈妈跳跃的心脏。我总觉得妈妈的心脏会永远的跳跃着，却从来没有想到，我刚刚大学毕业，妈妈她竟突然的倒下了。而且再也没有起来。像往常出远门一样，妈妈把家里所有的衣服都洗得干干净净，叠得整整齐齐，还给我和弟弟蒸好了一锅馒头。望着妈妈留下的这些遗物，我和弟弟失声痛哭，祈求妈妈的在天之灵原谅我们儿时的不懂事，可我却永远不能原谅自己。妈妈，您还记得吗？那次你兴冲冲地给我开家长会，我嫌您是一双小脚，嫌您穿的是对襟的小褂，嫌您长得太土气了，我愣是把您堵在了学校的门口。我和同学们说，她不是我的妈妈。就这样，妈妈还原谅了我，说我小不懂事。妈妈，在这个世界上我什么都可以忘记，却永远不会忘记为我操劳一生的您。您一生一个大字不认得，却培养了两个读书的我们，甚至到您去世了还没有人知道您叫什么。世上有一部永远写不完的书，那便是母亲。人的一生中最美好的时光莫过于童年，而童年中最温馨的回忆莫过于母亲牵着我的小手走在月光下，那长影子短影子已永远定格在我的脑海中。下面请听来自加拿大的北美诗协会员、海外五洲诗刊副社长竹笛与两位出生于美国、从小喜爱中华文化的诗协小会员王真真、谢妞妞合诵《徒步听月》，作者沈家庄。我一直想跟您说说话，说说从前没有跟您说过的话，讲讲我现在的故事。今天的我和从前的我有了怎样的变化？恰值五月，恰巧花好月圆，我又想起您的样子，牵着我的小手在月光下徒步。喜欢在月下徒步，独自静静听着远处偶尔的虫鸣，听着月光把我的影子
投在地上，这影子成了你，那影子成了我。小时候的妈妈，你牵着我走啊，长影子是你，短影子是我，在青石板路上走着，我走着，影子走着，在慢慢变长，你走着，影子走着，在慢慢变短，走着的现在啊，妈妈，长影子是我，短影子是你，妈妈呀，你的影子咋突然被风吹皱啊？不，妈妈，我的眼睛怎么了？妈妈呀，你的影子咋忽然被风吹皱啊？不，不，妈妈，我的眼睛，我的眼睛怎么了？我的眼睛，妈妈，小时候您的眼睛见过今晚这样的月色吗？圆月如泪，你一定记得牵着我的手走在家乡的青石板路。走着，我举头望你，鬓边被清风扬起的青丝，在清明前几天的微风中忽闪，是沅水岸边高岗上的青冢。走着，我举头望你，鬓边被清风扬起的青丝，在清明前几天的微风中忽闪，是沅水岸边高岗上的青冢，摇曳着四望的宁静，宁静着你的青春秀发，在宁静中定格为我的月亮泪加青山满目。多么熟悉的旋律，多么熟悉的歌曲，悠扬的笛声仿佛把我们带到那高高的古堆旁，耳畔传来一阵阵快乐的歌声。接下来请欣赏由中国竹笛专业委员会委员、旅美青年竹笛演奏艺术家严艺修为我们带来的笛子独奏，听妈妈讲那过去的事情。
的阳光为何如此明亮，五月的白云为何如此洁白，五月的康乃馨为何如此芬芳，都是因为有你，一个牵动所有儿女之心，凝聚所有儿女目光的节日，母亲节。下面请听北美诗协总编石青松先生特别为纪念母亲所创作的诗歌，今天是母亲节，由北美诗协会员王丽与作者石青松共同朗诵。今天是母亲节，作者石青松，朗诵石青松、王丽。妈妈，今天很想你，窗外下着雨，笔尖泪水滴，纽约的高楼埋在云中，就像我的思念埋在墓地，和您在一起。昨天买了一束花，斑斓的生命是我的思绪，等它们干枯后，已化作纸钱寄给你。你一生中不知道母亲节，也没有人给你送过礼。家乡现在是深夜，你已早休息。40年还没睡醒，因为52年的疲惫和劳疾。今天家乡是晴天，你告诉我的星星还会挂在瓦房的屋脊。那曾忙碌的麦场上的石滚，正在竹树旁静候。斑边池塘的月亮，一定在期望我们的归期。只是村里很空旷，夜深无人，更孤寂。你从山上挑下来的石头，还捍卫着篱笆墙的地基，我们的房子已倒塌，废墟下埋葬了我们的家史，珍藏着我们的记忆。下次回去后，在你长眠的山坡上种满野花，让鲜花盛开四季，托付他在黄土上把母亲节的贺卡铺满大地，让母亲静静地安息，静静地安息，静静地安息。小时候听到妈妈的唠叨，我们有点烦，长大了才知道妈妈的唠叨是那么亲切自然。它像一本书，教我们如何长大，如何做人。它像一副灵丹妙药，能治愈我们心灵所有的忧伤与烦恼。接下来请听想念妈妈的唠叨，作者张家树，朗诵 CCTV 全球爱华诗歌春晚总导演、中国朗诵联盟艺术顾问、著名语言艺术教育家杜桥。请听诗朗诵想念妈妈的唠叨，作者张家树，朗诵杜桥。Thank you.
妈妈，我想你了。在春日的这个夜晚，当圆月又挂上树梢，我看星星，那是你的眼睛；我听涛声，那是你的唠叨。我想你了，妈妈，你活着，你的唠叨是我每天的日出日落，从来没有觉得唠叨还有温度，还有情调。你走了，我才知道你的唠叨是如此的奇妙，就像阳光，就像空气一样的重要。妈妈呀，我想你，想你的唠叨，你那些潺潺流水般的唠叨啊，一句一句，一条一条，都在儿子的耳边轻轻的、轻轻的围绕。小时候，您教导我什么是鲜花，什么是毒草？长大了，您叮嘱我好好学习，不能骄傲。工作了，您提醒我别跟人家比谁的地位高。生病了，您告诉我别忘了多喝热水，按时吃药。我瘦了，您说别那么忙碌啊，早点睡觉。我胖了，您说少吃点盘子，快去跑跑跳跳。孙子找对象了，你说怎么也不带回来让我瞧瞧。孩子坐飞机出差了，您在家里点上三炷清香，为他们祈祷。妈妈，我今天才知道您的唠叨是这样的甜蜜，像夏日的甜水蜜，像冬日的冰糖梨糕。您的唠叨是这样的美好，像一本最精彩的书，像一副最灵验的药。没有了唠叨，就像做菜没有放调料；没有了唠叨，就像走路踏空了双脚；没有了唠叨的房子里是如此可怕的寂静；没有了唠叨的日子啊，是如此冰冷的单调。妈妈，你给了我生命，带我踏上人生的大道。妈妈，你给了我幸福，那就是你给我的唠叨。妈妈，我知道不管我多大，有了你才有依靠。妈妈，我多想下班回家再喊一声妈，我回来了。当年听你的唠叨我都有些烦躁，今天想你的唠叨我是那样的需要。唠叨的妈妈是我睡梦中温暖的拥抱，妈妈的唠叨是我醒来时含泪的微笑。妈妈的唠叨是最纯洁的母爱，没有一丝污染，不求半点回报。妈妈的唠叨是最宝贵的教导，没有一句虚假，不唱什么高调。
记得你躺在病床上的最后一次唠叨，你那苍白消瘦的脸上依然挂着微笑。你说，我没活够啊，儿子，真没活够。我多想，多想再跟你们唠叨唠叨。转眼之间，春天又到，春雨潇潇。放眼望去，蓝天万里，白云飘飘。春风里，我闻到了呢喃燕语；蓝天下，我听到了依稀海潮。那都是唠叨的妈妈，妈妈的唠叨啊，无论走到哪里，都在我的心头萦绕。我问蓝天，问大海，问白云，问春潮，妈妈，你回来吧，回来，我听不够你的唠叨啊，妈妈，你的唠叨。母亲的伟大凝结了我们的血肉，母亲的伟大塑造了我们的灵魂，母亲的一生是一次爱的航行，一首首颂歌浓缩了我们对母亲的敬爱。接下来请欣赏由北美诗协会员耀敏、周伟峰、辛迪、程程为我们朗诵《母亲祖师》，作者洛夫。母亲，卑微如青苔，庄严如晨曦，柔如江南的水声，坚如千年的寒玉。举目时，它是浩浩明月；垂首时，它是茫茫大地。您的伟大凝结了我的血肉，您的伟大塑造了我的灵魂，您的一生是一次爱的航行。您用优美的年轮编成一册散发油墨清香的日历，年年我都在您的深情里度过，在您的肩膀和膝头嬉戏。您是一棵大树，春天倚着您幻想，夏天倚着您繁荣，秋天倚着您成熟，冬天倚着您沉思。您那高大宽广的树冠使四野永不荒芜。母亲，您给了我生命，您是抚育我成长的土地。在悲伤时，您是慰藉；在沮丧时，您是希望；在软弱时，您是力量；在您小小海湾中躲避风雨，您为我开阔了视野，您是我永远的挚友，生命的动力。您怀着爱怜，谨慎地俯身守护，您尽情袒露明亮的胸襟，您旺盛的精力，笑容坚强，
你沸腾的血液奔流不息，让我沉浸在您的欢乐中，让我享受在您的温馨中，让我陶醉在您的双臂间，让我偎在您的怀抱里。悠悠的云里有淡淡的诗，淡淡的诗里有绵绵的爱，绵绵的爱里有深深的情，深深的情里有浓浓的意。如果母亲是雨，那我就是雨后的红；如果母亲是月，那我就是捧月的星。母亲是我生长的根，我是母亲理想的果。我长大了，母亲的黑发却是枫叶上的寒霜，星星点点闪着银光。我深深地吻着那些岁月的痕迹，捧去我一颗心献给您。愿芬芳醇厚的甜蜜萦绕您的生活，愿我银铃般的笑声盈满您的眉间，愿我全部的祝福融进您的心田，一片绿叶饱含他对根的情意。一首颂歌浓缩我对您的敬爱，让您心中的花朵盛开如云，让芬芳伴您走过悠悠岁月。悠悠岁月。十八岁的我虽然已经长大，但永远是妈妈一生的牵挂。无论山有多高，路有多远，有妈在，家就是港湾，风浪再大也要回家。请欣赏由美国七彩桥艺术学校总监、国际城市文学协会旧金山会长、资深朗诵评委何静为我们朗诵中国科学院文联名誉主席、著名诗人郭约芳老师的作品《一生牵挂》。母亲节到了，今天我想对母亲说，您给了我生命，给了我这个世界，您用温暖的羽毛呵护着我，您可以牺牲自己的一切让我飞得更高更远。一生牵挂，作者郭约芳，朗诵何静。妈妈，今天我已经长大，十八根蜡烛笑眯眯的点燃了我的青春韶华，请松开你温暖的手吧，让我从您的怀抱里出发，哪怕是山高路远，哪怕是海角天涯，带着妈妈的谆谆嘱咐，
坐之鹏程万里的雄鹰，让青春在风浪里开花。妈妈，有一天我也老了，也不会忘记您说的话。风浪再大，家是港湾；天涯再远，也要回家。孩子是妈妈一生的牵挂。小时候，我们常常会好奇地问妈妈，山的那边是海吗？下面请听著名诗人王嘉欣的《在山的那边》，有请中国互联网朗诵联盟艺术指导、吉林省文联朗诵艺术学会执行会长、朗诵艺术家金子为我们诵读。小时候，我常常伏在窗口痴想，山那边是什么呢？妈妈给我说过，海。哦，山那边是海吗？于是怀着一种隐秘的向往，有一天我终于爬上了那个山顶，可是我却几乎是哭着回来了。在山的那边依然是山，山那边的山呢，铁青着脸给我的幻想打了一个零分。妈妈，那个海呢？在山的那边是海，是用信念凝成的海。今天呐，我竟没有想到，一颗从小飘来的种子，却在我的心中扎下了深根。是的，我曾一次又一次地失望过。当我爬上那一座座诱惑着我的山顶，我又一次次鼓起信心向前走去，因为我听到海依然在远方为我喧腾。那雪白的海潮啊，夜夜奔来，一次次漫湿了我枯干的心灵。在山的那边是海吗？是的，人们啊，请相信，在不停地翻越过无数座山后，在一次次战胜失望之后，你终会攀上这样一座山顶，而在这座山的那边就是海呀，是一个全新的世界，在一瞬间照亮你的眼睛。
走在五月的春光，怀着五月的激情，我们赞美母亲，我们讴歌祖国。接下来就请欣赏由北美诗协会员许娟娟和来自加拿大的诗协的会员雪山老师合诵的诗歌《走在五月的畅想》。作者许娟娟，她创作的这首诗歌表达了海外赤子对祖国、对故乡的一往情深及美好的祝福。在五月的畅想，我不知道该怎样形容五月，也许它是热烈而奔放的，我不知道该怎样描述五月，也许它是温柔而和煦的，我不知道该怎样赞美五月，也许它是宽容而伟岸的。我仰望湛蓝的天空，朵朵白云好似母亲轻柔的臂膀，我遥望辽阔的草原，暖暖花香仿佛是母亲甜美的亲吻，我俯瞰奔腾的河流，匆匆浪花犹如母亲绽放的笑容。我朝思暮想的祖国呀，当春花开满了神州大地，当春风吹响了祖国山川，当春雨润泽了故乡的田野，我望向东方，我望向祖祖辈辈生长的地方，我望向梦里喊你千万次的熟悉的故乡。你或许思念的越深，憧憬的心跳就越发站立，或许漂泊的越远，挥洒的泪滴就越发淋漓酣畅。沿着春光的指引，我看到了祖国繁花似锦的春天，那蓬勃绽放的大红的牡丹花分明是祖国跳动的脉搏，分明是游子一腔热血的奔涌，分明是五星红旗火红的飘扬。沿着春花的脚步，我沉醉在祖国绚丽缤纷的春天，这里有我深爱的洁白的茉莉花，那沁人心脾的芬芳啊，犹如母亲深情的拥抱，又仿佛是久违的故乡泥土的芳香，令人陶醉，令人徜徉。循着鸟儿悦耳的歌唱，我听到了春的交响曲，从游子那嘴角的笑意，从人们那舒心的吟唱，我感受到了祖国万箭齐发、万马奔腾的画面，他已经从骇浪中学会坚强，他已经从逆境中学会成长，他已经从曲折中学会昂扬。啊，亲爱的祖国，我要用五彩的花朵为您编织一幅色彩缤纷的图画，我要用满腔的激情为您高歌一曲响彻云霄的赞歌，我要用世间最美的文字为您谱写一首壮丽的诗行。啊，我最最亲爱的祖国，你正迎着五月的春光昂首挺胸大步向前，你正展开春的翅膀，
你正奏响春的小步舞曲，用母爱的胸怀拥抱着远方的赤子，用你博大的胸怀，用你超然的步伐，用你坚韧的力量，带着千古豪迈，带着宏图伟业，带着殷殷期望，傲然屹立在世界的东方。接下来，我们有请中央民族管弦乐协会会员、旅居休斯顿的青年古筝老师王丽娜，为我们倾情演奏古筝曲《母亲》，作曲戚建波。
下来即将登场的杨富老师、赵启南老师，是我们北美诗协的艺术指导，山东朗诵艺术家协会理事。今天杨老师抗令，将为我们带来的是著名诗人李英的作品《红高粱》，有请。《红高粱》，作者李英，朗诵赵启南、杨富。北方红高粱挺立在秋的田野上，据说在长城以北，猛烈的风雨和炎热的阳光使它们总是攥着拳头生长。它修长的大叶子肆意的飞舞，选择的是大刀的形象。它钢筋般的根紧撅着泥土，甚至球躯的裸露在地表上，显示出生命的执着和顽强。当摇曳的红穗穗涌向了天边，如同画木上浓重的油彩，满天的流云便化作滔滔的红浪。其实啊，在北方，红高粱从春到冬，从年少到年长，都给我们输出温热的血液。红高粱和镰刀、犁铧、锄头都是我的直系血亲，都是我的兄弟和爹娘。叶是旗帜，根是宣言，红高粱是北方历史的诗行。你闻到过汗的气息吗？你闻到过火的气息吗？你闻到过血的气息吗？红高粱是中华民族美学的崇高形象。只是这些年啊，我们仿佛失去了一些什么。我们仿佛失去了一些什么，甚至自己，甚至红高粱。如今你在北方已经很难吃到大盆里热腾腾的红米饭了，只有在宾馆的宴席上，当好酒好菜之后，还会端上一小碗叫你品尝。哎，这就够了，这就够了，这就够了。为的是点燃起周身的热量，为的是酿一杯烈性的浓酒，为的是啊，让你忆念起山清水秀的家乡，然后把根扎进黑土地，茁壮的生长。把根扎进黑土地，茁壮的生长，为的是。为的是让你永不忘记自己的家乡，永不忘记自己的家乡。把根扎进黑土地里，茁壮的生长。把根扎进黑土地里，扎进黑土地里，茁壮的，茁壮的，茁壮的生长。童年时，我们对母亲只是一种依恋。少年时，也许对母亲还只是盲目的爱，只有到了青年时，对母亲才有了深刻的理解，深刻的爱。接下来，请听河北省广播电视台资深新闻主播、播音指导、河北省朗诵协会副会长张敏霞为我们诵读《母亲是一种岁月》，作者张建兴。童年的时候，对母亲只是一种依赖。少年的时候，对母亲也许
只是一种盲目的爱。只有到了青年，当人生有了春，也有了夏，对母亲才有了深刻的理解，深刻的爱。我们也许突然感悟，母亲其实是一种岁月，从绿地流向一片森林的岁月，从小溪流向一地深湖的岁月，从明月流向一片冰山的岁月。随着生命的脚步，当我们也以一道鱼尾纹，一缕白发，在感受母亲额头的皱纹，母亲满头白发的时候，我们有时竟难以分辨，老了的究竟是我们的母亲，还是我们的岁月？我们希望留下的究竟是那铭心刻骨的母爱，还是那点点滴滴风尘仆仆有血有泪的岁月？岁月的流逝是无言的，当我们对岁月有所感觉时，一定是在非常沉重的回忆中。而对母亲的牺牲真正有所体会时，我们也一定进入了付出和牺牲的季节。有一天，我们终会长大，从一个男孩变成一位父亲，从一个女孩变成一位母亲。当我们以为肩头担起责任，也担起命运的时候，当我们似乎可以傲视人生的时候，也许有一天，我们会突然发现，我们白发苍苍的母亲，正以一种充满无限怜爱、无限关怀、无限牵挂的目光，在背后注视着我们。我们往往是在回首的片刻，在远行之前，在离别之中，发现我们从未离开过母亲的视线，离开过母亲的牵挂。母亲是一种岁月，在人生路途上，担负最多痛苦，背着最多压力，咽下最多泪水，仍以爱，以温情，以慈悲，以善良，以微笑面对人生，面对我们的只是我们的母亲，永远的母亲。于是我们便理解了，为什么这么多仁人志士将伤痕累累的民族视为母亲，将涛声不断的江河视为母亲，将广阔无垠的大地视为母亲。因为能承受的母亲都承受了，该付出的母亲都付出了。而作为一种岁月，母亲既是民族的象征，也是爱的象征。在我的眼里，母亲是一种永远值得洒泪的，让我感怀的岁月，是一篇总也读不完的美好的故事。
尊母爱母是中华民族美好的传统美德，从唐宋到明清，无数诗人用最精美朴实的文字表达着他们对母亲的眷恋和爱戴，那些脍炙人口的诗篇流传至今，成为我们儿时最喜欢的儿歌。下面请听古诗联诵，由北美诗协会员金月、陈华夫、 Catherine、 杨富老师朗诵。墨轩图，王冕。灿灿萱草花，罗生北堂下。南风吹其心，遥遥为谁吐。慈母倚门勤，游子行路苦。甘旨日已疏，应问日已阻。举头望云林，窥听惠鸟语。游子吟，朗诵陈华夫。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衣。临行密密缝，意恐迟迟归。谁言串草心，报得三春亏。岁暮到家，清，蒋士铨。朗诵 Catherine。 爱子心无尽，归家喜极沉。寒衣真献密，家信莫狠心。见面怜亲瘦，忽而问苦心。低怀愧人子，不敢看风尘。送母回乡，李商隐。朗诵杨富。停车茫茫故，困我乘楚囚。感伤从中起，悲泪哽在喉。慈母方病重，欲将名医投。车接今在即，天净情不留。母爱无所报，人生更何求。站在遥远的他乡，眺望东方，你的黄皮肤黑眼睛就是我的母亲，你的红土地黑土地就是我的家园。祖国，你就是我要唱的那首歌。这首令人荡气回肠的诗篇，唱出了游子们心中对祖国的向往和祝愿。很高兴今天我们有幸能与国内著名现代诗人、深受朗诵者喜爱的碑林路人老师在这里见面了。他将携手云汉老师共同为我们朗诵他所创作的这篇诗篇。为你而歌，我的祖国，无论在世界任何角落都把你牵挂着。为你而活，我的祖国，把我的浓浓爱意化作音符的心中铭刻。我的祖国，
你是一粒种子，落在干涸的土地；你是一抹云霞，挂在失血的天空；你是滚滚东去的长江波涛，你是汹涌而来的黄河巨浪。祖国，你就是我要唱的那首歌。当金色的霞光洒满巍巍的秦岭，当五星红旗在雪域高原上冉冉升起，当千年的古莲冲破黑暗的土地，当伤痕累累的脊梁在狂风暴雨中勇敢地挺立，祖国，我亲爱的祖国，你就是我要唱的那首歌。你从五千年的试卷中走来，你从血雨腥风的厮杀中崛起，你是大篆小楷的横平竖直，你是唐诗宋词的婉转韵律，你是敦煌飞天而起的壁画，你是丝绸之路依旧清脆的款款驼铃，你是无韵的离骚，你是多情的红楼，你是秦淮的明月，你是西子的歌喉。祖国，多彩的祖国，你就是我心中的那首歌。我爱你高耸的山脉，我爱你湍急的河流，我爱你风吹不折的脊梁，我爱你忍辱负重的沉默。当列强侵蚀了你的土地，当浓雾迷离了你的双眼，当病毒感染了你的机体，我听见了你沉重的脚步和你哀伤的叹息。祖国，饱经磨难的祖国，你就是我最心痛的那首歌。我站在遥远的他乡，眺望我的祖国，你的黄皮肤，你的黑眼睛，就是我的母亲。你的山川，你的河流，你的红土地，你的黑土地，都是我不忍割舍的家园。你是我血水汗水滋养的童话，你是我骨骼里铮铮而响的力量。我爱你深沉博大的情怀，我爱你涅槃重生的勇气。纵然我只是一颗无名的种子，我依旧要在你辽阔的土地上土蕊萌芽。祖国，亲爱的祖国，你就是我最爱唱的那首歌。当朝霞冲破黎明前的黑暗，当十三亿龙的传人同唱一首歌，当北雁南归，当落叶归根，当花满乾坤，当玉满中华，祖国，我要为你唱首歌，唱出青花瓷的婉约，唱出千年编钟的质朴，唱出三字经百家姓的童真，唱出浓墨淡彩的清明上河图。祖国，你就是我要唱的那首歌。我的歌声
是希望的田野，我的歌声是丰收的十月，我的歌声是满园的春色，我的歌声是壮丽的启程。祖国，请听我为你唱首歌。祖国，请听我为你唱首歌。祖国，祖国，你就是我要唱的，你就是我要唱的那首歌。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割。无论我走到哪里，都留出一首赞歌。我歌唱每一座高山，我歌唱每胡先曙先生是北美诗歌协会会员，他能歌能诵，是大休斯顿地区华语歌曲比赛一等奖获得者。今年他的母亲100岁了，疫情阻挡了他回家探望母亲的道路，他只有用深情的朗诵表达对母亲的思念，让歌声捎去他对母亲的祝福。下面就请听他献给母亲的诗语歌《妈妈》。同时，我在这里代表今天参加诗会的所有的朋友们，为您的百岁妈妈献上美好的祝福。有请。诗与歌，妈妈，献给远在故乡，我日夜思念100岁的老母亲。你可是又在村口把我张望，你可是又在窗前把我默想，你的那一根那老拐杖是否又把你带到我离去的地方？儿在天涯，你在故乡，黄昏时候晚风已凉，回去吧我的娘，儿不能去为你添一件衣裳。娘啊娘啊，白发亲娘，你可是又在梦中把我挂念，你可是又在灯下为我牵肠，你的那一双啊老花眼是否又把别人错看成我的模样？春露秋霜，寒来暑往，朝思暮想，泪眼迷茫，责怪吧我的娘，儿想你却不能去把你盼望。娘啊娘啊，白发亲娘，娘啊娘啊，白发亲娘。是你给了我生命，我却远行走天涯。
是你教会我走路，我却舍你离开家，是你抚养我长大，我却又只闯天下，是你为我操碎了心，我却不能时光报答。泪水藏在心里洒，喊一声我的娘，叫一声我的妈，儿想娘的时候，梦里悄悄回趟家，喊一声我的娘，叫一声我的妈，无论我走到哪里，根都扎在娘脚下，喊一声我的娘，叫一声我的妈，无论我走到哪里，儿都在娘心尖上挂，儿都在娘心尖上挂，儿都在娘心尖上挂。都说女儿是妈妈的小棉袄，妈妈是女儿的一面镜子，远离母亲的游子是母亲心中的牵挂，远在故乡的母亲是游子长情的思念。接下来请欣赏由北美诗协会员竹笛创作的诗歌《今生只为念你而来》，朗诵北美诗协艺术指导教育部经典诵读教育骨干教师、山东省朗诵艺术家协会理事吕雅丽。一回故乡就心痛，不是因为那里雪大，而是触摸不到曾经吹过梦境的风，只看见略微泛黄的老照片和异想天开的康乃馨。小时候有人说我长得像您，这让我萌生了肆无忌惮的自恋，在大衣柜的镜子前面转来转去，找寻所有可能像您的地方。雪花飘落，没有声音，如同您深夜从我的书桌旁走过，悄悄放上一个削好皮的苹果。长大后，我亲切地叫您蓝老太太，您也享用这一称谓，偶尔撒撒娇。没想到您写的三句半和相声有那么多人喜欢，在老干部中心您居然是备受热捧的角儿。当年我出国，您是一百个不情愿，您担心我的孤独、工作、恋爱和未来的诸多不确定性。可是后来，您比任何人都支持。又逢母亲节，我想
送您一支世上最唯美的玫瑰花。少风轻轻地告诉您，今生只为念您而来。我说，我越来越像您了，比以往任何时候。著名诗人余光中的一首《乡愁》，道出了海峡两岸无数人的思亲之情。那一湾浅浅的海峡，又怎能割断我们的骨肉之情？下面，请欣赏由邢台市朗诵艺术协会创始人、主席、社会活动家王革新为我们带来的这首《乡愁》。小时候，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我在这头，母亲在那头。长大后，乡愁是一张窄窄的船票，我在这头，新娘在那头。后来呀，乡愁是一方哀哀的坟墓，母亲在里头。而现在，乡愁是一湾浅浅的海峡，我在这一头，大陆在那一头，大陆在那一头。母亲有一座花园，孩子们是她种植的花朵。母亲是天使派来的园丁，用勤劳的双手养育呵护着她的花朵。母亲的花园是我舍不下的故乡，母亲的花园是世界上最温暖的阳光。接下来，请听北美诗协艺术指导田园为我们倾情诵读碑林路人老师的诗作《母亲的花园》。
母亲的花园，作者碑林路人，诵读田园。门前老树长新芽， Mother's Garden。 母亲有一座花园，花园里色彩斑斓，他的孩子们站在树下，每一张笑脸都是盛开的鲜花。母亲有四个儿女，他们是春夏秋冬的精灵，他在不同的季节里播种，每一个孩子都是一朵花的名字。Mother's Garden， 我是冬天的来使，母亲用梅花换我，于是我的性格里就有了梅花一般的刚毅。女儿是春天的孩子，母亲用蔷薇给她命名，于是女儿的脸上始终都有蔷薇花一样的笑容。Mother's Garden， 母亲的双手在劳作中粗糙，母亲的腰背在辛苦中佝偻。我的母亲像养育鲜花一般养育他的孩子，他的孩子们就在他祖先的土地上开出娇艳的花朵。Mother's Garden， 母亲的花园有丰硕的果实和开不完的鲜花，母亲的心里有说不尽的故事和辛苦耕耘的记忆。母亲是天使派来的园丁，她养育着花儿一样的孩子，母亲是和善的阳光，温暖着被风雨侵蚀的心灵。Mother's Garden， 母亲的花园有我眷恋的土壤，母亲的花园有我习惯的芬芳，那是母亲日日夜夜的汗水，是母亲辛苦一生奔波不停的脚印。母亲的花园是我舍不下的故乡，母亲的心房是世上最温暖的阳光。我的祖国是大写的中国，是用汉字堆砌的中国，是一笔一划写就的方块字，是横平竖直聚集在一起的
中国风。碑林路人老师的这首广为流传的《大写的中国》，唱出了我们对有着悠久历史、千年文化底蕴、辽阔土地、壮丽山河的祖国深深的爱。下面就有请北美诗歌协会会长翟玉溪先生为我们朗诵这首大气磅礴、深受人们喜爱的诗歌《大写的中国》。大写的中国，作者碑林路人，朗诵翟玉溪。当我用纤细的笔墨勾勒你的样子，当我用蹩脚的方言诵读你的名字，当一首首赞美的诗篇涌出我的笔端，我多想说，我是如此的爱你，我的祖国。我的祖国是大写的中国，是大片肥沃的土地开出鲜艳的花朵。我的祖国是骄傲的中国，是千年文化的滋养结出文明的硕果。我的书页里夹着祖国最悠远的诗歌，那是唐诗宋词和元曲里最经典的韵仄。我的书桌上摆着祖国最厚重的宣墨，那是大篆、小楷、汉隶、行草、龙飞凤舞的集合。我的祖国是三月里鸟语花香的南国，它有着无尽的稻田、无尽的湖泊，它是青砖黛瓦，是雕梁画栋，是每一个院落里都生长着诗意的中国。我的祖国是十月里大雪纷飞的北国，它有着无边的森林、无边的沼泽，它是秦砖汉瓦，是茶马古道，是每一个山峦上都刻着刚毅的、顶天立地的中国。我的祖国是黄河冲击的平原上一首气势磅礴的歌，我的祖国是长江流过的城市里一条蜿蜒曲折的河。当我用温情的手掌抚摸我的祖国，我看见大写的笔画从我的心中划过。我的祖国是用汉字堆砌的中国，是上下五千年文化熏染的中国。我的祖国是挥毫泼墨的中国，是写意的花鸟、工笔的山河。祖国呀，你是绣篮里五彩的丝线，你是父亲刚劲的笔触最后的回风，你是一笔一画写就的方块字，是横平竖直汇聚在一起的中国风。我的大写的中国啊，我用仰望的姿势翻开你的诗篇，你的每一座山峰都是一个放大的汉字，它们在我的生命里生根，在我的血液里长大。我的大写的中
国。儿行千里母担忧，喝一壶老酒回头望，望见妈妈的泪在流。著名表演艺术家、电视剧《三国演义》关云长扮演者陆树铭老师的这首《一壶老酒》，唱哭了多少思乡的人，听醉了多少游子的心。最后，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陆树铭老师带给我们的这首感动天下儿女的歌《一壶老酒》。酒啊，让我回头，回头啊，望见妈妈的泪在流。每一次我离家走，妈妈那送儿出家门口，每一回我离家走，一步三回头。一壶老酒啊，醉上我心头，浓郁的香味儿啊，咋也就喝不够。每一次你牵叮咛啊，妈妈你拉着儿的手，每一壶为你万祝福，儿在心中留。上你的头，一杯杯就这样走，春夏冬和秋。喝上这壶老酒啊，让我回头，回头啊，望见妈妈你还没走。年年都这样过，一道道皱纹爬上你的头，一杯杯就这样走，春夏冬和秋。喝上这壶老酒啊，我壮志未酬。喝上这壶老酒，忠孝两难求。喝上这壶老酒，那是妈妈你酿的酒，牵着百回不回首啊，我大步地往前走啊。
母亲是一首永远唱不完的歌，母亲是一本永远读不倦的书，母亲是一朵永不凋零的花，母亲是一条永不枯竭的河。今天我们用泪去祭奠，用心去吟诵，用情去歌唱，这是心与心的交融，这是情与情的碰撞，这是爱与爱的呼唤。一首首美丽的诗篇犹如滋润的喜雨，令春回大地；一曲曲激情的颂歌犹如浩荡的春雷，令山川动容。我们向着高山江河呐喊，我们向着祖国母亲歌唱，让我们记住这美好的瞬间，让我们留下这灿烂的笑容，让我们拥抱这温馨的五月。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捧起最美的鲜花送给伟大的母亲，祝天下所有的母亲幸福美满，健康平安，祝愿亲爱的祖国繁荣富强，国泰民安。今天的美中母亲节隔空诗歌朗诵音乐会到此结束，感谢来自祖国及美国的艺术家老师们的热情支持与无私奉献，感谢北美诗歌协会会员朋友们的踊跃参与，感谢群里各位老师送友的会听鼓励，我们下次再见，朋友们，我们下次盛会再见。